少林寺的山门前，传出一阵阵婴儿的啼哭声。寺院方丈打开寺门，寻找哭声，看到墙角处放着一个被布包裹的竹篮。抱回寺中，细心的抚育。其他的师兄们将院中仅有的大米全省下，留给他熬煮米粥，让他安然地度过了一个饥荒的寒冬。一转眼八年过去了，当年的小婴儿已长成了一个健康的男孩。师父将他收为佛门弟子，因为来世之初身外之事空无一知，故为他取法名慧空。空即是有，有即是空。你虽没有父母亲人，但同样有师兄和师父们亲人一般的关爱，拥有少林为家。二师兄，你又是如何来寺院的？以后啊，机会合适的时候你就知道了。那个什么武林高手，原来是我的手下败将。尊吧，还望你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成佛？老子杀人如麻，从来不知道什么叫成佛。不许你对我师兄动粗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慧空，你来干什么？来帮你。今天我送你上西天之马。嗨！孙霸，休得无礼！慧空，上！哥，哥，你要小心啊！
起！我，哎呀，放下，放！当年出家练武，就是为了找你报仇。可是，后来佛告诉我说，仇是不能终止的。于是，我就打消了报仇的欲望。可是现在，你非要逼我报仇不可。你越是想杀了我，越是杀不了，不是吗？本性是佛，无念为宗，顿悟成佛。佛能帮你打赢我吗？好，我惩治你。我要为我死去的父母报仇。师弟们，你们还不知道我背着多大的仇恨。在我没有出家之前，我也是一个普通的农户。当时民不聊生，种一口薄地无法糊口，于是我就在山外开了几亩地。到了秋收时，他们就突然闯进来了。站住！把东西还给我们！把东西还给我们！我们怎么活呀？被你们拿走了，怎么活呀？还给我们！东西还给我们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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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跟你们拼了！啊！你们干什么？斩草除根，别让他跑了！哥哥快跑！哥哥快跑！爹娘！追！当年我无处可去，就把年幼的妹妹托付给邻居家抚养，我只身进了少林寺。时隔多年，孙八，你还不肯放过我们，现在又抢了小娥，父母的血债我能饶过你吗？你哭什么？我突然想起我还有个儿子，刚刚满月，你杀了我就等于杀了我们一家三口啊。我知道错了，你是出家人，就放放慈悲，饶了我吧。作恶多端，胡心顽意，不晚，不晚。佛门不是有句话叫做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吗？就算我儿子侥幸能活下来，他将来一定会再找你报仇的。哥，他既还有个满月的孩子，就饶了他吧。小哥，想当年
你快过来，不然我就杀了他。放了大师兄。 四师弟，五师弟，小娥，我和孙八的仇恨就由我来了吧。孙八，你放了他，我是大师兄，都听我的。退下。孙八，我们可以不杀你，但这天要杀你，地要灭你。不杀你，这天下的百姓能放过你吗？ 阿弥陀佛，哥，我们的仇人死了，我们终于报仇了。 大师兄，这是师父给你的信。师父说他如果三天不回，必有大难，让我们立刻下山到洛阳王府去找他。 你的徒弟们全部到齐了，欢迎你们！我最后给你一个机会，你选择帮我成为皇帝。 还是选择看着他们一个一个的走向死亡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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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
先解决外面那几个了。就是你们和尚大开杀戒，快杀掉他们。伤他的性命，不要靠近他。想杀朕，只怕能杀朕的那个人还没有出世呢。你们根本不是对手。我佛慈悲，高奇，你悔悟吧。太岁呀，阴血太岁，好久没让你饮上人血了，委屈你了。阴血太岁，这是传说当中一把杀人不流血的宝剑，弟子们要注意。剑怎么在你手里？快走，小心！
你可看出了这里的秘密？你从何处学到这血腥的剑法？从我打算废王自立的那天开始，我就练习这套饮血太岁。你们今天都要死在我这套新的剑法之下，受死吧！师父，师父。剑法毒辣，你们每一个人都不是他的对手。那怎么办？看来只能用一花五叶的阵法来赢他。师父，我们从来没见过一花五叶。那五个人就是五叶，你们的功法加起来就是一花五叶。师兄师弟，不战！水月镜花。黄叶纸梯。步步莲花。顽石点头。花书地落。且慢，放他走吧。高齐，我奉皇上的旨意，请你到邺城去，请你马上启程，当今圣上在等着你。皇帝啊，你到邺城来嘛，我把皇位让给你啊。空，回去吧。师傅还没有回来，我再等一会儿吧。师傅怎么还没回来？我去接接他。冲冲
抢了我们村，杀了我们乡亲的那些人，我们的仇还没有报，在这儿又碰上他们了，这个土匪简直太残忍了！你看，秦副长，各位乡亲们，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只要听我们的话，我们是绝对不会伤害你们的。现在，年轻的男人都站到这边来。 快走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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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刚才是谁被打下马了？啊，老大，是我。哼，师傅怎么还没回来？没有，好像慧空去找师傅去了，可到现在还没有回来。哎，肯定是大户人家用好吃的招待咱们师傅了。哎，哎，等咱们师傅吃完饭，哎，就回来了。去，一边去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我。大师兄、二师兄，师傅不会出事儿吧？快，快！土匪们抢了山下的村子。啊！多少人？有。大师兄，你赶紧回去把弟子们召集起来，然后接应我们。好。哎，那我呢？快！你是人是鬼啊？我是人，也是鬼；我是佛，也是仙。我看你狗屁不是！小和尚，找死啊！身子，退后，让我来收拾他。老大，我先来。去。斩！呀！这小子厉害的聪明劲倒有几分像我，要是再有几分邪气就好了。我才不像你呢！小东西，你是谁家下的蛋？老大，老大，滚开！哎呦，丢人！丢人的！嗨！嗨！你是什么人呢？你又是什么人？我在这里横行了一千年了，你呢？我只听说过千年的王八，没听说过千年的土匪。那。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吧。知道千年的老妖子了吧？和尚，你这也算武功啊？依我看，还是回到你的寺院阿弥陀佛去吧。啊！妖怪，不许糟蹋我的武功！
子是被糟蹋死的，是谁做了这种伤天害理的事？阿弥陀佛！哼，看什么？你是哪来的和尚？你管得着吗？就是他，他没心有克制，这事儿肯定是他干的。哼，就是我干的。你终于出现，我找的就是你。先让我来收拾他。梅兄弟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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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不算什么，再来。梅兄弟，你没事吧？我不行了，受内伤了。嗯，少林和尚也是不中用的东西。让他跑了，他就是那个没心智。住！不准亲我三师兄！又是你这个小东西！我看，你还是给我做徒弟吧，跟着我吃香的喝辣的，就不要再念阿弥陀佛了。呸！老妖怪，休想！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哼，来吧！老大，快走，和尚们追来了，在那儿。今天我就先放过你一马，好好想想。走。这样，二师弟，这里交给你了。好，走。你们都给我出来！把全村的人都带走了，除了死的都带走了，说是要大家去拿钱赎，不拿钱去赎全杀掉。
师傅，咱们怎么办？怎么了？怎么从这儿冲出去啊？我们干嘛要冲出去？我们不是正好在这里等我们要等的人吗？哦，可是咱们被囚禁在这里，寺院的师兄弟们又不知道，怎么才能将这帮坏人伏法呢？哎，我没脸见师傅，我就是拼上一死也要挽回少林寺的面子。喂，我也去。回来，连个土匪都没打过，给人家戏弄了，我给少林寺丢脸。我也是。你们两个是为了保护老百姓才受伤的，不丢脸。我现在担心的是，师父会不会让土匪给绑架了？嗯，不可能，方丈功夫那么好，几个小土匪算什么？去一边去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这来慧人，为师现在教你进攻的功夫。现在？对，反正我们待在这里也没有什么事情，正好打发打发时间。来，你坐在那里，把眼睛闭上，你努力的在想着，在你的前方有一块千斤巨石，你感觉到了吗？嗯，好像有块石头。哦，还挺重的。你用力地去推它，你是不是感觉你在推它的时候使不上力气？啊，对。不要用手推，提起一口气，用心去推。气憋住，集中精神，用力的靠近他。我们分两路去找师父。大师兄，你到汝阳县看师父到没到县城，见不见左县令。我和慧母慧空去找土匪，一方面寻找师父的下落，另一方面想办法救出百姓。也许这土匪就是杀商人的凶手。哎，那我呢？去，你什么功夫也不会。那我可以边打边学吗？你看我干什么？啊！我砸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狗怎么不咬别人，就咬他呀？师兄，你快救救梅兄弟吧！土匪们要乡亲们把银子埋在那边的树林里。那个石岩岗的土匪外号叫老腰子，在土匪中排行老大。这个人无恶不作，杀人如麻。年初我们的村子就是被他给烧的。上去。
们去哪儿了？怎么不见了？大家小心，看来匪窝就在附近。咱们分头去找吧。好，走，慧空。又是你？怎么样，方丈？我给你找的这个地方不错吧？多谢施主。刚才会了会你的几个徒弟，他们的武功都还不错，我就想知道师父的武功如何啊？施主，请你不要打扰师父的修行。怎么样？咱们过两招吧。施主，请你不要打扰师父的清静。好。小和尚，你想死？慧空，拿点干粮给他吃。如果你一心向善，现在就把我放了。可我现在还无法确定你是否真的弃恶从善了。如果把你放了，不知道你还会害多少人。不要逼我师父。那我就先解决了你再说。施主且慢，老衲愿与施主谈谈。怎么了？想给我说佛？哼，我告诉你，给我说佛要等世上的人都死光了，我也没事干了，我才会坐下来听你说佛。那好，那我们就来谈一谈功夫。好，敢跟我交手吗？哦，老衲是功夫之外人，我只是对功夫有些粗浅的看法。哦，看你现在的身形，你的功夫也就是练到了七成，而这七成当中只有三成是真功夫，四成是邪气。老和尚，少给我动心眼儿。哦，我说的没错吧？你看你这招之中，你已经用了六分的功夫，可谓杀气扑面。本来你这一招冲出去可以击碎人的五脏，但是有一点你没有想到，我一旦躲过了你这一招之后，你就会撞到墙壁上，而且你自己使出的力量就会折回到你自己的身上。胡说！你不信？不信你可以冲出去一步试一试。你可以试一试。哼，我不会上你的当。走，走啊！起来，起来啊，起来！这样吧，我可以带你们去见你们的师父，就怕你们见不着你们的师父。为什么？如果老大知道我被你们抓了，肯定会立刻行动，不是把你们师父转移了，就是布好了网，等着抓你们几个。你看，你现在站的这个姿势，同样充满了杀气，可是，你是靠三分邪气在支撑着。不信，你敢念一段经文，你就会发现你的力量很弱，你甚至怀疑你自己是不是真的有功夫。敢和我交手吗？老衲不会武功。老衲只是觉得功夫是身外之物，有了如何，没有又如何？自己有了功夫就会害怕别人战胜自己，而真正战胜了别人又会怎么样？不如完全没有功夫，一心向佛，自己的生命顺乎天意，岂不乐哉乐乎也？
那，你为什么教你的弟子练功夫？我教给他们，是教他们如何做人，教他们护佛向善，惩恶济众。别说了，出招吧！老衲说过了，老衲没有任何功夫。胡说！他为什么要这样？你们师父不是允诺五天内要把杀人犯送到官府吗？不是你们把我们送去，就是我们把你们送去。总之，不管是真和尚假和尚，总有一批要去受罪。老大当然希望你们去了。如果你觉得你的功夫只对付没有功夫的人，那就请你出手吧。那你接招吧。师父，难道你是佛？我佛无处不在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？一具肉身何惧足惜？嘿，老大，阿弥陀佛。老大，哎呦，我就是土匪头子，我杀过上百人，我谁不敢杀？说，我是不是老妖子？是，我是杀人不眨眼的土匪头子。是，我杀过上百人。是，砍了你的四个脚趾头，没错吧？哎呀，嘿嘿，我还是老妖子，老妖子还是我。你们给我听着，我要把这帮和尚一网打尽，我要把他们送到汝州县的刑台上去，我要出这口气。记住，谁要是再给我出了事儿，我再砍掉的就不是你们的脚趾头，而是你们的人头。听明白了吗？师父，我觉得他是不是在等什么呀？他在等的这个很可能与你与我有关。你是说师兄师弟他们要来了？老大，我就知道你会在这里等我。我知道你，就像你知道我一样。哼，老妖子，快把我师父送出来。二师兄他们来了吧？慧人，准备去帮你的师兄。好。
上眼睛，开启天目，凝聚全力，直视双手，回天元地州之气，发千钧于手掌之心。二师兄，这阵势对咱们不利。怎么样，臭小子？三弟，你快去救人，我来掩护。好，今天你们一个也跑不了。啊！老大，干得好！呀！呀！啊！呀！呀！啊！山子，山子！让你们一个个都瞎了眼，找不到回去的路。静下你的心，稳住你的神，万物于室外，动静于心间，心中不悟，则天地纳于其中，胸中凝聚万庭之力，闭住气，往下沉，再往下沉，再往下沉，一团火发自于丹田，然后冲出来。师傅回来没有？没有。这师傅能到哪儿去呢？哥，这两天你都到哪儿去找了？能找的地方我都找了。有人说前几天看见师傅和慧忍师弟出了城，回山上来了。我沿途问了很多人，饭馆、茶庵、客栈，我都问了，他们都说没见着。这师傅能到哪儿去呢？寺里的兄弟们都闹着要去找师傅呢。大师兄回来了！大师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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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找到师傅了吗？没有，让我们跟你一块去找吧。这么大的山，你哪找得过来啊？我担心师傅是被那帮土匪给抓走了。土匪在哪？我们去灭了他。三兄，三兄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师傅，我没事儿。嗯，好。
好些吗？来，我再给你递点药，清洗眼睛。又来了两个，好啊，来吧！呀！我从来没有像今天这么痛快，真是知音难觅啊！我绝不会轻易放你们走的。嗯，来吧，小子们！哎呀！把他们一个个都给我捆起来，我还不想让他们死，我要让他们死在法场上。快，团长，师父，我来了。老妖子今天教你们几手，让你们方丈知道怎么输给我的。呀！小心！回空！来吧，小子们，佛法无边，方丈，果然是你厉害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回头是岸。可我不想再和你说话了，我情愿死。没用的东西。把他们送到官府去。